如果在当今有人对一个女孩子说，你这个人是人尽可夫呢，你猜会发生什么事情？是不是这样子的？这个成语是如何而来的呢？背后又有着什么样的故事呢？接着我就来说说这个发生在春秋时期的故事。我有期说过春秋小霸王郑庄公的故事，他有很多个儿子，其中公子忽、公子突、公子伟和公子婴都做过郑国国君。为什么会这样呢？这个和人尽可夫这个成语又有什么样的关联呢？且听我细说。在郑庄公那期，我有说了他从小不受母亲宠爱，可能是因为这样的原因，所以他对儿子们都很宠爱。郑庄公去世后，按照嫡长子继承制，长子公子忽继位继郑昭公，但他第二个儿子公子突的母亲雍吉的家是宋国大臣。而宋国国君宋庄公早年在郑国当人质，后来在郑庄公帮助下继承了王位，却处处受制于郑国，借此想改变宋国的地位，便强力介入郑国的继承王位问题，派人把宰竹和公子突都招至宋国，囚禁了他们，威胁宰竹要他拥立公子突，否则便会杀了他，又向公子突勒索扶他上位后需要进贡宋国粮食、美玉、黄金、城池。宰竹被迫带公子突回国后继位，即郑厉公，而郑昭公则在弟弟回国前12天流亡到了魏国。郑厉公继位后，宰竹还是把持着朝政，郑厉公处处受制于他，对宰竹非常不满，到了公元前697年，便和宰竹的女婿雍纠合谋，企图暗杀宰竹。郑厉公本以为雍纠和宰竹是家人，便于接近和下毒，那样能增加暗杀的成功率，但是万万没有想到的是，雍纠的枕边人雍姬可是宰竹的女儿呀。雍纠密谋的事情被他知道后，一边是父亲，一边是丈夫，雍姬也是左右为难，便借回娘家的机会把这件事告诉了自己的母亲，希望得到如何处理的建议。其母晓矣，人尽夫也，夫一而已之理，意思就是每个男人都可能成为你的丈夫，但是你的父亲却只有一个。这就是人尽可夫这个成语的出处了，是不是和大家想的意思完全不一样？随后雍姬便告知了宰竹，雍纠的暗杀计划败露，被宰竹拘捕处死，城失城门。厉公得知图谋败露后，只能逃亡蔡国，开始流亡生涯。逃亡之前也不忘抢走雍纠这个猪队友的尸体后好好安葬，而宰竹迎接郑昭公回国复位。厉公利用良人杀厉城守义大夫谭伯后入城定居了下来，宋、鲁、陈、魏等国联军攻打郑国，协助厉公复位，但没有成果。随后宋国派兵来保护他，所以郑国也没有派兵来追杀他。他这一流亡就是17年，而17年中郑国发生了什么事情呢？2年后，也就是公元前695年，郑国大夫高渠米暗杀郑昭公，改立公子伟。高渠米为什么要杀郑昭公呢？原来郑庄公在世的时候要重用高渠米，当时的太子公子忽讨厌他，跟自己的父亲进言不能重用他而结下的梁子。接着只过了1年，公元前694年，公子伟又被齐襄公诱捕杀死，这又是怎么回事呢？齐襄公是春秋鼎鼎大名的荒淫无道的昏君之一，
跟自己的妹妹记录桓公夫人文姜通奸，事情败露后命令自己的历史彭生杀害了鲁桓公，为了向鲁国交代只能杀了彭生。但是这件事情没完，急于讨好各诸侯和树立自己的威信，便以为郑昭公讨回公道之名，在魏国的首指召开诸侯盟会的时候，派出一队精兵杀死了公子伟。实际上还有一茬，公子伟和齐襄公年少时就发生过争斗，结下了怨仇，跟他一起来的高渠米则被五马分尸，这就是传说中的天道有轮回吗？在主不敢迎接立功回国，于是迎接在陈国流亡的公子婴回国继位，在主继续以大夫身份执政，直至公元前682年去世。两年后，公元前680年，郑厉公来攻打郑国，守将傅瑕被抓，傅瑕向郑厉公承诺回到郑国后会杀死公子婴来协助厉公复位，于是厉公把他释放。傅瑕回到郑国后，把公子婴和他的两个儿子都杀掉，迎接厉公回国复位，但厉公却反指傅瑕为臣不忠而把他处死。至此，郑庄公四个儿子的皇位交替终于结束了。他生前对孩子的宠爱使他们没有一个有能力牢牢掌握住自己手中的权力而不受身边大臣掌控，使在他手里好不容易强大起来的郑国逐渐衰弱，这个肯定不是他所希望的吧？大家觉得是不是呢？欢迎留言。